前几笔网络票选台南20条上烂的路排名第一的南门路，市府干务局为了改善撇免日时时间影响交通，特别选伫夜间进行。市长嘛特别前往关心时间的情形，并送上饮料，感谢工程人员的辛苦。市长强调，伫疫情甲雨季过后，台南的路边会加速一条一条做，望大家共同维护社区的道路品质。总共有37条路，总共有21个案子来做，我们希望说带给市民朋友们一个比较平整的行车路线，尤其大家网友或者是市民，大家都感同身受，有在提到说所谓10大烂路了，坦白讲，有时候我们也工程单位也希望工程单位他们也都相当辛苦，你看为了要避免白天的交通拥塞，都选择夜间施工。夜间施工，然后很简短的、很密集的时间，在早上6点以前就要把工程完成。其实他们都相当辛苦，那也大家多体谅。那有些不好的路，我们安排因为经费还有因为施工顺序的关系，我们必须一条一条的做。那也谢谢大家那谢谢市民的体谅。南门路因为车流量大，加上一冬前进行污水工程，造成路面破损无平，所以干务局伫污水工程完工以后，就展开路边专案。伫府前路一段到大成路这节，经费1000多万，预计10月15号完工，希望摆脱路遮烂的歹名声。台南新闻综合采访报道。